为期两天的七国集团气候能源及环境部长会议今天在日本闭幕，与会者对汽车领域减少碳排放达成一致看法，将以各成员国汽车数量为基础，致力推动较少五成的碳排放量。共同声明指出，有关汽车领域减碳的部分呢，将以各成员国拥有的汽车数量为基础，目标是把2035年的碳排放量降低到2000年的50%，每年确认执行进度。只不过，共同声明并没有明确列明废止燃煤发电的时间点，但在有关煤炭和天然气等化石燃料的部分，成员国达成一致看法。如果无法采取减少排碳对策的话，应该分阶段废止。在环境保护方面，七国集团同意增加全球整体资源回收量，由塑料垃圾造成的海洋污染将在2040年以前归零。